我们今天就要做堆肥。堆肥呢，开始呢，我们先做一个边界，我们用树枝做边界之后呢，铺在地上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要开始堆肥。那第一层的堆肥呢，我们是用干枝落叶。我们这个干枝落叶呢，大多数是从我们园里面的干枝落叶。那偶尔呢，我们也是会在外面拿进来一些少在路边的一些干叶。那接下来呢，一层的干叶之后呢，我们就放湿的。那湿的呢，有包括我们在园里面割的草，然后呢，我们也有在外面拿了一些果皮，一些人们卖的水果剩下来的果皮，我们都拿来做我们的材料。还有豆渣、咖啡渣都是很好的材料。那这个是第二层。那第三层呢，就是牛粪。这个牛粪呢是发酵了的牛粪。那我们再一层下去，那就这样一层一层一层的叠上去，叠成可能9层。那第10层最后呢，就是一个干的叶子。然后我们最后上面呢，就把它盖这个香蕉叶就在这边露天做成 compost， 要放3个月，最3个月里面的那些热气把这个干枝落叶这些材料，然后再经过它的一个发酵过程，我们就会得到一个很好的堆肥。所以堆肥呢是一个方式来把大自然的材料回归给地球，然后我们减少我们的 carbon footprint。越多堆肥呢，我们可以帮助这个地球，把地球太多的这个二氧化碳在这个地球上面，把它回归到这样子呢，我们的空气就会更加的新鲜。